有想请教沈毅老师，近期内网两大舆情事件，以网络平台对某吃瓜博主为首，公然发表煽动民族分裂情绪言论啊，他觉得有一些不作为，对各种切片大话还继续传播的纵容。第二个呢，就可能是我们有讲到的一些封存的事件啊，然后他觉得说没有得到广泛的一些传播，说横向对比，让我们国家在网络空间治理、法律等意识形态的领域是否已经被渗透，他觉得产生了一些担忧。想请教老师，普通民众如何在意识形态领域斗争中发挥我们应有的一些贡献呢？第一个，昨天晚上那个 B 站已经出了一个管理的那个公告，那个公告明确讲，就是那些内容正在进行系统性的这样一些，他所担心的第一部分的内容正在进行一些系统性的这样一些整理，并且已经做了一定的相应的处置，这是第一。第二个，关于这件事情，关于这个史观的问题，一个基本的比较权威的定性就是芷江宣，就是浙江宣传已经下来之后。他对于这个史观以及这个史观在网上传播，和这个史观本身的做了一些相应的剖析。他中间讲了非常明确的一段话，就是这种现象之所以出现，其中一个重要的原因是有一部分群体他在现实生活当中的各种各样的不满情绪和挫败感，在这个方向上被引导上面进行了一些表达。然后这篇文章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观点或者值得重视的一个变化，就是说官方对这个东西这些思潮它的分析是非常的精细化的，它避免一棍子打死，就是说通通都认为你传这个东西就是别有用心，不是，他做了比较精细化的区分，而这种精细化的区分我个人觉得是比较符合实际的，就是说这些事情就是什么，长期以来有一些政策或者是有一些问题，这些问题一部分是和民主中国的多民族国家少数民族这些问题是直接相关的，有一些是不直接相关的，在这两个方向的现实问题上产生了不满情绪，产生了一些怨气，有一些怨言。这个2016年4月19号网络安全和信息化工作座谈会上的讲话当中，对民众在网上的发表有明确的分类，中间专门提到了什么叫怨气怨言，这大家自己去看，这个是最权威的，而且我认为芷江轩的那篇文章在这个方面做得非常好。第二个，他对那个史观的由来做了一个系统性的剖析，这事儿并不新鲜，就是在民国那个时期，受中国近代积贫积弱的这些影响，已经有人在做这样的思考。那这个东西作为这个源头是一回事，但是在后面传播的过程当中，受到了大量的外部的一些干扰，包括在中国近代史当中，日本为了服务它的侵略战略，炮制的一系列的错误的言论混杂在其中。然后今天这个东西在传播过程当中，芷江宣讲的说得非常清楚，在传播这种东西的过程当中，最大的一个负面作用和影响，就是它在客观上会和境外的这部分势力形成一种呼应，对中国不管是统一进程也好，维持多民族的团结也好，维持国土和边疆地区的安全也好，都会产生负面和不利的影响。所以那篇文章已经讲得很清楚了，既考虑到了一些，就是它不是基于特定的目标，就是冲着你这边去，但是在那进行传播的用户的这种多样化的心理，也介绍了这个东西复杂和多元的构成，以及在现实世界当中，为什么现在这不是一种适合的进行传播的内容，就掰开了揉碎了，该讲的道理在里面都讲清楚了。然后呢，相关的处置措施也在上面，所以这个方面大家就是基础性的信心和能力是要有的。因为这个封存的事情其实也是一样的，就是说这个东西的讨论和后面的这个执行，大家一定是会处于持续的关注当中的。就是有一点是可以明确的，在真正任何意义的这个执行层面，
对于涉毒类问题其实都是高度谨慎的，这个我自己在我那边也发过，对吧？这个最高法的这个调查组在今年的7月份还是10月份的那个应用法学周刊上发了那个第6调查组关于犯罪记录、轻罪记录封存的调研报告，劈头盖脑整个标题就是涉毒类犯罪应该单列，就分级分类管理嘛。这个套用下来，因为他们之前的逻辑也是轻罪记录既然要封存，那么违法犯罪记录更可以封存，因为那还没构成犯罪嘛，它是违法记录，它是这样套用下来的。那么我接触到的相关的至少一线的工作人员也好，这个职能部门的人也好，他们认为就是说，你从总的原则上来说，轻罪记录的封存、违法犯罪封存，你大差肯定是不差的，没有什么太本质性的问题。但是，任何这种政策在落地的时候，一定是因地制宜、实事求是。因地制宜、实事求是，其实就归结为2句话：分级分类管理、精细化管理。是，因为这些东西好跟不好看什么？看政策落地，看实践，看疗效，对，看执行。第3，大家一定要有信心的一点是什么？就是不要接受那种阴谋论的那种封存，没有那么多的什么深层政府那些，就是社会的共识存不存在？社会的共识存不存在？社会共识明显是存在的嘛，而且在涉毒这个问题上，在中国这个社会，在中文这个语境当中，这是一边倒得非常清楚的。对，一点不能开口。大家对此一定要有基本的信心啊。在这种非常一边倒的情况下，我说句那个的，即使有人想硬撞一下，那他遇到的就是被民意直接拍过去啊，直接被民意拍回去啊，对吧？之前不是有人说嘛，那谁谁谁写了一篇什么东西出来之后，遇到看到这么多人反对他，他很惊讶，这就是被民意拍回去的典型嘛。这个民意是客观存在的，而且在这个理性的这个关乎社会公共利益的问题上，它的判定标准永远不是念经嘛，永远是什么？实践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嘛。这个大家要有基本的信心跟信念，对吧？没错，是有各种各样的问题、风险、挑战，同时整个社会也在高度的演进的过程当中，大家要去进行探索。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大家对有些东西仍然要保持坚定的信心和信念。我说的再直白一点，为什么有些人一直在舆论空间当中非常频繁的，这次在几件事情当中，我看得出来有很明显的左右互搏，就是一群人可能在一定程度上面分饰两边的角色，互相之间去撕。因为对他来说，推动那个东西本身是其中的一个目标，更大的一个目标是什么？共识的破坏，撕裂社会。所以还是看明年是419讲话10周年，419里面做的第2件一个非常重要的战略判断是什么？就是互联网也好，网络舆论也好，对中国的作用最大的作用之一，应该是凝聚和塑造共识。10几亿人的超大国家、超大社会，如果完全没有共识，对于往哪一个目标去没有一个基本的共识，整天在每一个具体的问题上撕裂成无数的群体，那对这个国家来说才是真正的灾难。要讨论，这个讨论的方向是什么？怎么样去建设和完善，去推动这个国家前行。所以你比如说像封存的讨论，我们就事论事讲，你实际的效果是什么？然后就比如说大家有兴趣可以去对比国际上面已有的实践和这些实践所取得的效果、经验、教训是什么，然后你在推行一项政策的时候，一如既往的讲，你作为后发现代化国家，充分借鉴发达国家真正的经验以及当然在此过程当中，伴随现代社交媒体、网络平台、信息传播工具带来的什么知识和信息的普及，不再被少数
垄断这些知识和信息，然后大家用一种比较公平和公正的这么一种态度，然后进行一种公开化的讨论。当然这个讨论不可能是像关门学术会议那样坐而论道，大家用那种非常专业化的语言进行表达，对啊，有各种跟表达。当然政府部门在此过程中就是把它作为什么，作为一个公开决策参与者。有一个概念海外的可能不太清楚，我们国内叫做那个叫全过程人民民主。这就是跟欧美民主不一样的地方啊。就是全过程人民民主在这次的事件当中有非常朴素而全面的体现。但是最后的结果大家可以看，目前来看可以是我个人认为是可以谨慎乐观的，是可以谨慎乐观的。你看各方面的动作都看得出来，大概是这样的情况。全过程人民民主跟欧美的只有投票的那一刻才民主，大家可以去对比一下啊。